德国的工业在二战时期最为突出，也是相当的有势力的。由于二战期间德国的经济和债务问题，德国向全世界发起了2次战争。二战中，德国为了掌握战争时局，不断的研发和改进武器，其中就出了许多奇葩武器，例如水桶式单体发动机战斗机，后来逐渐被淘汰了。然而有一款飞机却很例外，不仅没有奇葩被淘汰，而且发挥了巨大作用，还在后来的战机研发中提供了技术和图纸参考。HE-162是一款鹰击飞机，被德国称之为国民战斗机，在二战时期1945年生产的。HE-162被设计的机身轻巧，总重为 1.8 吨重，外形富有流线造型的美。这种战机在设计理念上看是非常优秀的战机，小而实用，又是其他大战斗机的克星。如果大量生产投入战场中，又会是另一番景象。然而这是在二战中德国窘迫的情况下紧急设计生产的，由于战局问题和德国经济政治问题，导致这种 HE-162战斗机就夭折在战争初期了。我国在二战前后，由于经济发展迟缓，政治格局不定，国家工业和重工业发展迟缓，也一直没有自己的战斗机品牌。后来改革开放，我们通过各国老旧战机先后改进和升级，现在也有了自主的国产战机。其中歼20就是一款能够和美国战机所抗衡的武器装备，所以只有不断的开发和创新，不断的探索和研究，才能够在战斗机方面一步一个台阶的前进，我国的国防才会走向世界前列。